不是哥们儿，你要是再不知道怎么做结束音效，咱就直接把 P2 给卸了吧。这个软件不适合你，那么简单都不会做，完蛋。首先剪掉多余的部分，然后再找到音乐要结束的地方，给它咔一刀，然后再给它打个嵌套，然后再双击这个嵌套，在项目面板这里新建一个调整图层，扔到这个里面。没有问题的以后来到上一级，然后这个音频就可以拉长的，然后在效果面板里搜室内混响，扔给这个嵌套，在效果控件这里点编辑，然后这个预设给它改成大厅，然后再把这两个数值随便调大一下。没有问题了以后把这个音频给它渲染一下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？要是再学不会的话，你就把电脑给砸了吧。